李某某涉嫌轮奸案已经历时半年，可以说案件是千回百转，九曲回肠，山路十八弯。今年的8月6日，李某某的母亲孟女士呢是控告涉案酒吧敲诈勒索，那酒吧负责人呢也是第一时间现身对控告做出了反驳。今天上午，孟女士向北京市公安局提交关于对张光耀等人涉嫌组织卖淫和敲诈勒索犯罪行为进行控告的相关程序材料。日前，李某某母亲孟女士以李某某涉案酒吧提供非法服务和酒吧经理张某敲诈勒索等行为为由，向张某发出了控告函。酒吧经理张光耀积极安排他们在包间喝酒唱歌，并招呼杨某某到包间陪酒陪唱。在包房里，杨某某不时进行挑逗，对此张某本人首次在媒体发布文字声明：我们酒吧的管理严格，每个包厢门上都有窗户，出格的行为但凡被看到都会及时被制止，情节严重的我们会直接将当事人赶出酒吧，更何况当天我在场，这样类似的场景是完全不可能发生的。控告函中的另一重要指控是说，事发后酒吧一方曾致电李某某及其家人敲诈勒索钱财。他们酒吧是出于什么目的在当天来主动联系李家？因为这个女孩受了欺负以后，找到我们店来求助，很可怜，鼻青脸肿，然后眼睛哭得红肿，是我们店里边其他的客人对她实的这个实行的这个犯罪，求助到我们店。从哪儿来讲，我们不可能不管。按照酒吧负责人的说法，该案件发生后，酒吧一方确实曾致电李某某及其家人，希望双方可以低调处理此事，但并未涉及金钱。他不要认为就是说简简单单的一个填空题就能够将所有的事实真相蒙混过关，因为现在的技术已经达到无孔而不入的地步了。而孟女士一方也曾以受害人为何事发后不报警而找酒吧来协商这一事实质疑酒吧和受害人之间的关系，对此酒吧一方又有何说法呢？他怕他自己的原话直到报警之前，他的原话还是会不会这个事情宣扬出去，我家里人知道怎么办，我同学我的同事朋友知道怎么办，控告我们。我当时看这个我觉得有点哭笑不得，我觉得简直是真是当了一回中国先生。